渐层口罩，它有颜色的，有看到吗？这个拿回来就是粉红色。每一个口罩都有独立包装，不会让你太脏了，或是有灰尘。这是鱼形口罩，有没有渐层感？等一下，我拍一下白灯，白灯了，这样子才看得出来它的渐层色的感觉，两个颜色的感觉，渐层色的感觉。好，鱼形口罩一个2块钱，带10个袋装，一袋10个，颜色随机没有调好，它有蓝色啊、纯白啊都有。